沈先生，你自诩圣贤，读的是春秋大义，背地里却娶学生的未婚妻，你还知不知道什么是礼义廉耻？林玉，你曾有3年时间娶她，既然你不要，那苏大人留下的掌上明珠，沈某便替你护了。林公子，名分已定，休得无礼，叫我一声师娘，我也受得起。你！林月，你是不是觉得我这辈子都只能在这名为明年的深渊里等死为止？那一天，大雪漫天，我抱着父亲留下的婚书，千里迢迢上京寻他。林公子，我是江州苏氏雨堂，家父咽气前让我上京。林月，他是谁？这是少爷在乡下的那位未婚妻。婉儿，林公子，若你心有所属，这婚事不如退了吧。你去追回那位婉姑娘，雨堂绝不耽误。退婚？林家立誓以仁义为本，我若退了你这丧父孤女的婚，林家的名声还要不要了？那公子的意思是？你是我的未婚妻，我自然要信守承诺娶你。不过你父新丧，白事刚过你就急着要办红事嫁人，不嫌晦气吗？我等明年吧。明帖。苏雨堂，瞧这姑娘生的俏，怎么还没人娶？怕不是家里破落了，交税保身吧？再不嫁，明年这税可得涨。苏姑娘，今年的丁税您凑够了吗？少爷说，要是您拿不出，他能赏您1二。不用了。姑娘，再不嫁，明年这税可得涨。明年，林月说过，明年一定会娶我的。再等等，哪怕只有1年。林月，去年你说等今年，今年都秋了，你到底什么时候娶我？怎么又是这2个字？苏雨堂，你烦不烦？我只是想有个定数。整日就知道说嫁娶，你心里想的只有男人吗？保暖思淫欲，我看你真是龌龊到了极点。哟，这就哭了？我也就随口一说，开玩笑的。实话告诉你，我娘请了高人算过，我今年犯太岁，命中带煞，实在不宜婚嫁。林月，你去年也是这么说的。明年吧，明年我一定风风光光娶你过门。可我已经快没钱了，若再交不起税银，就会被官府指婚给素未谋面的人。苏雨堂，今年丁税重5成，交银3两。3两？去年才……你一年一年的不嫁，年纪大了，京城的名额贵，自然要涨。办得不错。那是按少爷的吩咐，故意给他抬了高价，那苏姑娘脸都吓白了。那多出来的银子，就当我替家里那个破落户赏你的，去，赏你吃酒。多谢岳少爷赏。岳少爷，你这可真是绝活，全京城都知道苏雨堂为了你心甘情愿吃等，你却连这点税银都坑他，怕是这姑娘上辈子欠了少爷的，越被轻贱越是粘得紧。要不是他死皮赖脸占着位子，婉妹也不会赌气嫁人。我要让他知道什么叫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他不让我如愿，他也该尝尝这求而不得的滋味。那你就这么一直晾着他，拖着吧。他越是想嫁，我就越是不娶。反正他那样的人，除了等我，还能去哪儿？他心甘情愿等我呀，只管心安理得的看戏就好。明日再去衙门打个招呼。少爷请吩咐。明年那破地户的税银再提高3成，
我倒要看看他的骨头硬，还是本少爷的银子硬。岳少爷真是高明，提高3成，那苏姑娘怕是要卖身去凑税银喽。卖身？岳少爷是什么人？那破骡子想嫁，一次卖不成就多卖几次呗。雨堂姐姐，别捡了，仔细伤了眼。明年的税银又涨了，不省着点儿，交不起。其实公子也要交丁费的，可见他心里也是等着你的。他只是年少贪玩，你再忍忍，等他玩够了，总会想起你的好。他贪玩，我就得赔上一辈子吗？可你离了林府，还能去哪儿？苏姑娘，这年头文财不值钱，这些石化统共只能给你结30文。怎么又降了？去年还有50文。你也说是去年，爱卖不卖，不卖你自个儿留着当饭吃。林月在林府家大业大，赏赐下人的都是金银。赏你们吃茶，谢岳少爷赏。他轻飘飘一句话收买税官，我就得多熬无数个夜晚。父亲说的对，事不过三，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哼，又是你，苏玉堂，今年税银涨了加3成，3两9钱，姑娘交吗？不交了。不交丁税，那按大周律当场指婚。官媒大人，这儿有个剩下来的。这年头穷秀才多，想白捡媳妇儿的也多。行了，就他吧。这辈子总归是不在林家烂掉。哟，回来了，怎么样？今年的税银交清了？交清了，还算有点本事。那边的都给我手脚轻点。少爷，我的青玉香凉、云锦枕，还有那套紫砂茶具，统统都带上。都仔细些，尤其是那茶具，若是碰坏了，你们这帮奴才卖身都赔不了。是，少爷放心，一定万分小心。怎么，这就恼了？想要什么？这次少爷出门游玩，带给你荷包吧。荷包？苏玉堂，你能不能长点出息，不要点贵的？少爷我有的是钱。不必了。行，随你。3年前，我带着希望走进林府，今天，我带着这一身旧衣，从这扇狗洞一样的偏门离开。哎呦，我的苏姑娘，你怎么才出来？交不起丁税，又没钱娶媳妇儿的人，还真是穷。罢了，哪怕没田没地，我靠卖梦文财也能赚点钱，总好过在那西厢房里熬哭了眼睛。哎呦，我说姑娘，今日好歹算是你出嫁的大日子，你穿成这样出门，怎么连件嫁衣都不穿？哎呦，真是奇了怪了，哪有出嫁不穿嫁衣的？就算家贫，凑件红布衣裳也不至于啊！这要是传出去，可不得让人笑掉大牙。嫁衣、绣鞋、玉镯，父亲咽气前把命换来的家底都给了我。第1年林月不娶，税银催命，我当了镯子；第2年我当了嫁衣，后来连绣鞋也进了当铺。皇娘子，走吧，那些东西3年前就丢了。这沈旭到底是住哪里来着？沈旭，城北书院，林月以前好像在那儿读过书。王娘子，往那儿走，那地方偏，我认得路。姑娘，你这未来夫家
怕是连田产都没有，这也太清苦了。只要心是干净的，清苦点儿总比在冷心冷肺的肛门里烂掉要好。这人虽清贫，但石臼擦得发亮，拴在槐树下的小毛驴皮毛油光水滑，是个正经过日子的人家。沈旭，沈先生在家吗？官府给您送亲来了。就是个先生，可别是个花白胡子的老学究。你是我心外，花白迎人去来，推开后传一句，春风几千载，我是你途中。这是沈先生。怎么是他？不成的，她是我学生的未婚妻。王娘子，这婚配名册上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哎呦，沈先生，您就别跟我咬文嚼字了，哪儿还有错？人我是带到了，这婚书白纸黑字写的真真的，恭喜沈先生了。沈先生，苏姑娘，这实在不合礼数，我明日就去官府说明原委，绝不叫你委屈。你且。沈先生果然是嫌弃我的，若被退回官府，官媒定会觉得我命硬克夫，下一次指不定会把我许给什么样的地痞赖子。我没钱交税银了。沈先生，我承认自己卑鄙，但我真的无路可去了。我知道你是个心软的人。外面冷，进来避避雨吧。谁让你来的？提着这种粗鄙食盒出现在书院，你嫌我丢人丢的还不够吗？这就是岳少爷那个寒酸的未婚妻，瞧这一身破烂，倒像是来书院讨饭的。苏姑娘，沈某虽落魄，却也知道什么叫师生之礼。你我是旧识，这婚事万万使不得。我交不起税银了，若被退回去，官府下次指的可能就是杀猪的屠户，或者是花甲的老翁。3年前，他也是这般，即便被践踏到泥泞里，也挺着脊梁不肯低头。少爷，这是特意从福满楼提出来的，还热着，您快趁热压压惊，别被那寒酸气冲了胃。哼，这种东西喂狗都嫌腻，拿走。慢着，苏姑娘，农人辛苦，粒粒皆辛苦。这面虽坨了，但香气尚在，平白糟蹋了粮食是要遭天谴的。这碗面，沈某买了。苏雨堂，先生罚的那100遍礼记你抄完没？明天要是交不上，我饶不了你。林月，这是你写的？自然，是学生熬夜所写。字迹秀气工整，鼓励内敛。林月，你当沈某这双眼是瞎的吗？是你帮他抄的吧？他自己不学，让你代笔，就算抄上1万遍又有什么用？算了，往后林月若再被罚，你不必代劳，我不罚他了。罢了，此地简陋，自是不比林府。但既然官府指婚，沈某定会护你周全。你先在那间小屋暂住吧，其他的来日方长。多谢先生。岳少爷，我是真服了你了。听说你家西厢那个今年又自个儿掏腰包把丁税给补齐了。说真的，你这丁税加的一年比一年重，就不怕他哪天真的一狠心不交了，由着官妹随便指个人给嫁了？他舍得一个家产超没、父母双亡的破落户之女，如今在林府连身像样的头面都置办不起。离了林府，离了我林月，这京城上下，他还能找到比这更好的人家吗？也是，他除了在这儿眼巴巴等少爷回家，还能有什么指望？
岳少爷，奴家新排的曲儿您还没听完呢。唱得好，这些全是你的。他那点心机，我清楚得很。投入的越多，越是不敢放手。他这是在以小博大，赌本少爷哪天心一软，真让他进了门。这些银子确实够他交几10年的定税。岳少爷出手阔绰，京城谁人不晓？可苏雨堂那儿，你当真1分银子都不漏？你不懂，这种女人越是穷酸越计较得失。若不让她知道钱财来之不易，她日真嫁了进来，过上几天好日子，怕是尾巴都要翘到天上去了。少爷当真是把苏姑娘吃得死死的，这等心机，苏姑娘怕是这辈子都飞不出少爷的手心喽。苏雨堂，你若是能乖乖听话，等明年晚妹的事办了，本少爷自然会给你一个名分。哎，你们少爷在里头撒金子呢。我听说他家那位未婚妻连今年的丁税都是自己去卖花凑的。闭嘴！少爷的心思也是你能编排的。岳少爷，我有一事不明，你这随手赏给胡一的缠头都不止10两银子。林府富甲一方，你动动手指就能替苏雨堂把那丁税交了，何必看他在那儿吃苦？这未免也太吝啬了些。你们懂什么？苏雨堂那种人骨子里就带着穷酸气，这种人最是计较得失。若不让他自己去攒钱去吃苦，他怎会知道这林府的荣华富贵来之不易？若我现在轻飘飘替他交了税，等他日她真的嫁进了我林家的门，过上了好日子，怕是立马就要翘尾巴，觉得一切都是理所应当。少爷高见，这便是升米恩，斗米仇的道理啊！哼，别看他如今交税交的辛苦，投入的越多，他就越不敢放手。他这是在以小博大，想用这几年的吃等换我林家一辈子的金山银山。这种想要跨越阶层、攀附权贵的女子心计，瞒得过别人，可瞒不过我。林公子真乃英明神武，一眼便看穿了这破落户的狐媚手段。来，为林公子的见血毒造干一杯！干！少爷觉得苏姑娘是在以小博大，可苏姑娘已经把这辈子最珍贵的3年都赔个精光了。苏雨堂，你就继续熬着吧，等你彻底懂了规矩，本少爷自然会给你个名分。这觉睡得到沉，竟连天亮了都不知道。沈先生这人，连留个字条都像在下通缉，真是生冷。哟，新来的妹子醒了。沈先生一早就出门了，他托我照看你一眼。见过崔娘子，先生他去书院住可是常态？他搬去书院住了。沈先生说了，你虽是他远方表妹，但到底男女有别，自是要避嫌的。他啊，搬去书院的大通铺，自是比家里居住，但也是为了你的名声好。表妹，他竟是这样跟邻里交代的，避嫌避到家都不回了，倒显得我像个霸占屋子的恶人，生生把他逼走了。苏雨堂，别想那些没用的。沈先生是正人君子，不愿娶你也是情理之中。先住着，赶紧写几篇文章送去书房，等攒够了主交的税银，便求沈先生放我离开，各不相欠。志怪杂录，画皮女妖，恶鬼还阳，还有这篇狐狸报恩。这沈先生平日里看着刻板迂腐，怎么私下里竟看这种荒诞不经的东西？完全不像个正经夫子该看的书，倒像是个内心藏着鬼的人。
堂堂，沈家承你恩情，小仙特来报恩。狐仙报恩，真是看书看魔怔了，竟做了这样离奇的梦。奇了，我记得昨天洗衣做饭这缸水明明用了一半，难道是我昨晚梦游自己去井边打的水？米也满了，这沈家小院难不成真的招了狐仙？苏妹子，今儿怎么不动火？沈先生搬去书院了，你一个人也得吃饱啊。崔大姐，我问句冒昧的，昨夜里你可曾听见我这院子里有井绳响，或者有生人进来？这荒郊野岭的，除了山峰就是野猫，哪来的响动？你啊，是初来乍到，没睡安稳吧？若没生人，这水、这米、这鸡蛋，难道是土里长出来的不成？我苏雨堂活了20载，只见过有人劫财，还没见过有人半夜上赶着送粮的。沈先生避我如蛇蝎，林月巴不得我死在西厢。这京城之大，还真有神仙舍得眷顾我这破落户。今晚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哪位神仙大人在这装神弄鬼。是哪位神仙大人，请现身受小女子一拜。没钱了找管家支取，别在这冻死，平白给林府招晦气。苏姑娘这月的丁费还没交呢，让她自己想办法。这京城还没饿死过林家的未婚妻。苏妹子，今儿怎么发愣呢？大姐，你说这世上真有那种一边躲着你，一边又怕你饿着的傻子吗？那哪是傻子，那是心尖尖上有人喽。的夜被忽冷忽灭，而寒的空显得无情。你很你说这诗上的登高，失去光明，天空已不会风起。我留不住你，深陷梦境，眼睛把悲伤倒映，走不出。沈先生，这顿饭看你还怎么躲？我失去你，是不明，万千爱在随风凋零，相遇有离散流水落花。以前在林府，只当他是个严厉的夫子，今日细瞧，竟长得这般清俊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。悠哉犹在，辗转反侧。你怎么来了？刚烙的蛋饼，先生尝尝。书院有厨房，沈某自会料理，你不必特意跑这一趟。先生昨晚翻墙送米，今早又回书院授课，怕是没工夫自己开火吧？你都知道啊？水缸是满的，米缸是满的，连灶台边的鸡蛋都带着草窝的暖意。沈先生，我一个柔弱女子可吃不了这么多。沈某只是怕你初来乍到不习惯。习惯自然是习惯，只是先生这避嫌的方式，倒叫雨堂羞愧。沈某吃好了。
你还是快些走吧，这里是书院，人多眼杂，若让人看见名声不好，名声坏了，你往后还怎么嫁人？嫁人？沈先生的意思是你要休了我？沈某自会去官府说清楚，你我指婚本是误会，不能因这一纸文书耽误了你的一辈子。他果然是不想娶我的，哪怕官府指了婚，在他眼里我依旧只是个麻烦。他处处避嫌，不过是生怕与我扯上半分干系。知道了。瞧见没？那就是被指给沈先生的那个，穿得这般寒酸，沈先生哪里瞧得上？听说是林府赶出来的，名声早就不干净了。苏雨堂，别以为本少爷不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。你长着这副狐妹子相，一天到晚净想着怎么勾搭男人，真叫人恶心。丹凤眼微微上挑，确实不如杏眼圆眸看起来端庄。林月就说过，我长得像狐妹子，一天到晚净想着嫁男人。沈旭那样老实规矩的读书人，大概也是只喜欢像婉儿姑娘那般的人。沈先生，若你只想要端庄稳重的婉儿，那雨堂便不碍你的眼了。点了一遍又一遍，连一半都不够。京城的丁罪一年重过一年，靠这些零碎字画，怕是熬到明年也凑不齐。这市井人家最爱听些稀奇古怪因果报应的故事，既然沈先生这种书生都看，我何不也试着写些灵异画本子投给书肆？3天，总算写出了前5会。姑娘若是卖字画，且放那儿吧。如今京城文人多如牛汉，不值钱。掌柜的，这不是字画，是画本。您若看了觉得不好，我转头就走。好，这狐仙报恩写的妙极，既有情谊又有悬念。姑娘，这半部我先收了。你快些回去写，若这几画卖得红火，往后咱们长久合作，价钱好商量。老板，这青菜要最嫩的，再拿10个新鲜鸡蛋。好嘞，苏姑娘今儿真豪气。沈先生，今晚看你还怎么往我这空缸里塞粮食。渐渐寂寞生爱恋，一封干了的泪线，只为你变现。我好想越过阴晴圆缺，去寻找遗失了的思念。如果你在眼前，我会让你看见。我好想越到天地之间。他竟是一刻也闲不住，非要为我做点什么才安心吗？昨天是和尚好的胭脂，今天又是铜镜。沈先生，你既不愿娶我，又何苦对我这样好？如果你在眼前，我会让他除了白日里躲得远些，半夜却又是送粮又是送镜子。这中秋节总该回来吃顿饭吧。情缘却去寻找遗失了的思念。如果你在眼前，我会让不到1月，竟真的攒够了这磨人的睡银。
清晨等到日头偏西，也没见那抹青山。苏雨堂啊苏雨堂，看你多讨人嫌，怕是把沈先生气得连家都不敢回了。苏妹子，这大过节的你要往哪儿去？沈先生还没回呢，他在书院忙。我去城里办点事儿，怕是去接夫君了吧？瞧这脸红的。老伯，今日衙门可还有人在？中秋团圆，谁还在这儿守着？也就老头子我没去处。姑娘有事儿？老伯，我想帮朋友问问，若是现在补请了丁税，之前的官府指婚能不能作废？你那朋友的名字是？苏雨堂。苏雨堂？只给城北书院审讯的那个？是。老伯，这婚事是不是不成了？奇怪，这婚事当初定下时，大家都说挺般配。怎么，你那朋友说沈先生不喜欢他？沈先生是正经读书人，处处避嫌，想来是不想被这桩亲事拖累的。哈哈哈哈哈！沈旭不想，他不想能上赶着塞银子。老伯，您说什么？沈先生当初听说苏姑娘迟迟不嫁，怕是凑不齐税银，早早就过来求着主簿大人了。他不仅塞了大把银子打点，还特意交代，若是姑娘交不起丁税，被官府指婚，务必把他沈旭的名字和苏姑娘勾到一处。这些读书人啊，表面正经，私下里惯会这些风花雪月的手段。姑娘，你那朋友怕是早被人惦记上了。那沈先生啊，平日里看着清高，为了求主簿把你俩名字勾到一处，可是连私房钱都掏空了，你还不劝他们吗？塞了银子？嘿嘿，可不是，主簿大人当时还笑他，说从未见过这般急着当官府指婚冤大头的。姑娘，若是没成亲，你现在不交税银，这指婚还能作废，不过得加收30利，你想清楚。原来不是官府随手指婚，不是巧合，更不是他心软无奈的收留。沈旭，你这局棋布的可真够早的。分不清，如今到底是恨他瞒着我，还是委屈他这般默默付出。记得我不曾后退，在你心上陪你每个黑夜。终究还是没留住。沈先生，我以为你走了。沈先生料事如神，当初买通衙门主簿的时候，怎么没料到我还会回来？沈先生，衙门里的人都说了，官职指婚那是天灾，可若有人上赶着送银子买定，那就是人祸。沈先生，你费尽心思打点衙门，到底是何居心？此事是我考虑不周。苏姑娘，你别误会，我并无其他轻薄心思，我只是什么？难道沈先生也是那种见色起意、趁人之危的小人吗？沈某绝非此意。姑娘可知，苏大人曾是我的恩师。当年我家中贫寒，连束修都交不起，是恩师不嫌我清贫，对我倾囊相授。此等恩德，沈旭铭记五内。你落难上京，去书院找林醉的第一眼，我就认出你来了。3年前你就认得我？
我是想帮你的，可当时你已有未婚夫，我一介穷酸教书僧，实在不好插手，只能在暗处默默关注。江州落霞书院，你那时才6岁，先生每日清晨都在院中打拳，你就扎着2个羊角辫坐在旁边的石阶上，还记得吗？落霞书院，那时候大家都喊我小师妹。是啊，你那时嘴甜，见人就喊师兄师姐，我也曾受过你一声沈师兄。先师对我恩重如山，我本想着报答，却没想到苏家遭此横祸。我是想，恩师若是知道你被官府随意指婚，过得不好，他泉下有知，该有多伤心。与其让你指给那些居心叵测之人，倒不如你先在这里待着，沈某已在书院住下，绝不惊扰。若你以后遇到了真正的良人，沈某便以兄长之礼送你出家。这碗面沈某买了。原来竟是狐狸报恩来了。先生说是为了报师恩，可哪有报恩的人会半夜3更翻墙送米？那这盒上好的胭脂，这块擦得发亮的铜镜呢？苏师妹落难，师兄送些口粮是仁义，送这些规格之物，也是为了报答先师吗？沈先生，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你费尽心思把我留在身边，当真只是因为我父亲吗？志怪故事里的狐狸报恩，可都是要以身相许的。沈旭，你若只求心安，那苏雨堂绝不赖着你。也不全是，起初确实是为报师恩，但这1月相处，看你深夜挑灯，看你晨起弄炊，沈某也是有私心的。这是什么？给你的中秋礼物。我记得你6岁那年，在书院后院养过2只小白兔，后来兔儿丢了，你哭得眼睛肿得像桃子。不知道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现在还喜不喜欢？喜欢，沈师兄送的雨霜都喜欢。让老实人说句情话太难了，但没关系，这辈子我有的是时间慢慢听。沈师兄，我这样算不算逾矩？糖糖，这灯笼今年送了，明年沈某还能陪你一起过中秋吗？林月总说明年娶我，那是他吊着我的谎话，而沈旭说明年一起，却是他许我的白头。这秋月和落叶，此时此刻又在说着什么情话呢？岳少爷，这么巧回京了？在外玩够了，回来取。岳少爷回的正是时候，咱们书院那沈先生娶妻了，正筹划着大伙儿一起去送份礼，你去不去？沈先生，哦，是他呀，一个连举人都考不上的穷秀才，也配称先生？也就你们这帮老实孩子，还把他当个宝供着。岳少爷，沈先生当初教咱们经义时，还是极认真的。认真有什么用？读死书的废物！当年要不是被苏雨堂缠得烦了，本少爷至于去那破山坳里的书院躲清静？所以这一声先生，他也配不上。我不过是在那儿坐了几天，他还真当自己是我的长辈了。就他那点少得可怜的束修，除了能买几本破书，还娶得起妻？莫不是哪家乡下的土财主，非要把女儿塞给一个穷秀才充门面？这你就猜错了。听说啊，
沈先生这次娶妻根本不是3书6礼聘回来的。哦，是官府指的婚。沈先生交不起丁税，那姑娘也交不起丁税。官府主簿朱笔随意一划，就把这2个没人要的凑作一多了。官府指婚，这倒真是绝了！连丁税都交不起的人家，能养出什么好女儿？指不定是什么一脸麻子的歪瓜裂枣，或是哪家实在嫁不出去、粗鄙不堪的村野妇人。这也说不准，万一……那送礼的事，岳少爷当真不去？不去！看这种笑话，本少爷嫌脏了鞋底。沈旭，你也就配捡这种没人要的垃圾。等回了府，我看苏雨堂的破罗汉交不起税银，跪着求我娶她的时候，那才是真正的去世。沈旭那种清高的人，指婚指了个漏货尚且能过。苏雨堂虽然破落了点儿，但模样归是比那些麻子脸要强上100倍的。林公子，这是熬了3个时辰的参茸骨汤，你快趁热喝了，别冻坏了身子。这么远你跑来做什么？一股子油腥味，拿走。心静自然凉，扇得我头疼。这100遍抄完，先生明天就不会打你手板了。虽是寒酸破落了些，但这几年来倒也算尽心尽责。京城里怕是再找不出第2个这么听话的了。苏雨堂那儿算上今年交了多少年丁税了？回公子，苏姑娘从进府那年开始交，算上今年正好4年了。4年？为了等本少爷，他倒真舍得下血本。可不是嘛，听说苏姑娘为了凑这银子，连去年带来的最后2只玉簪都当了，平日里连块肉都舍不得买。算了，那丁税年年涨，再让他交下去，怕是真要把这林府的门槛都赔光了。等回了府，告诉账房，明年的丁税不让他交了。明年本少爷就勉为其难娶她进门吧。挑个最实惠的花样，要绣金线的。苏雨堂的破落户没见过世面，见本少爷第一次送他东西，指不定要高兴成什么样。少爷真是大度，苏姑娘见了定要感激涕零。3年了，每次回来他都守在门口。这次我带着恩典回来，我看他还敢不敢跟我拿交。是天注定，是梦会醒，爱人在心上留下背影，思念是一种苦辛。我失去你，是不明，万千爱意在随风凋零，相遇又苏雨堂走了，不可能，他刚交完今年的丁税，这3年的罪都受了，现在恨不得等本少爷回来娶她。他舍得走，一定是又抛头露面去了。书局、书坊，还是大街上卖画？苏雨堂，你身为林家未婚妻，就不能像个大家闺秀一样安安分分待在家里吗？不就是买个荷包的功夫，人就不见了？我看你是长了本事，故意躲着我。西厢房的人呢？苏雨婷死哪儿去了？少爷，苏姑娘她废物，一个活人都看不住。窗子落下要送给你的花。苏雨堂，你最好是真的去书坊抄书了。若是让我发现你敢耍这种欲擒故纵的把戏，管家呢？给我滚出来！哎呀，我的岳少爷，您可算回来了！老奴正要差人去寻您，跟您道声大喜呢。谁要听什么喜事？本少爷问你，苏雨堂呢？西厢房那屋子都快落灰了，人死哪儿去了？哎，少爷莫急，那苏姑娘啊，以后再也不会来烦您了。前些日子官府查丁税，她交不上那笔巨额税银，已经被官府当成圣货给指婚配人了。你说什么？
指婚配人？是啊，老奴亲眼瞧着官媒把人领走的。苏姑娘如今已嫁作人妇，成了别家的婆娘了。往后啊，她可再没那个脸皮来纠缠少爷您了。这难道不是天大的喜事？你说什么？谁让你自作主张的？是少爷，这不是您的意思吗？您说要晾着他，那是丁税，那是他的命。他缺银子，你不会从账房支吗？林府缺那几两银子吗？可您吩咐过，苏姑娘未过门就不算林家人，账上1分银子都不许给她支取。老奴也是按您的吩咐办事啊。你就这么眼睁睁看着官媒把人带走？你是死人吗？可是少爷以前不是最厌恶他纠缠吗？大家都以为您想赶他走呢。我只是想看他服个软。去，给我查苏雨堂被指给了哪户人家，本少爷的东西谁敢碰，我让他全家陪葬。少爷息怒，可老奴实在是糊涂了。您平日里总骂苏姑娘是个甩不掉的狗皮膏药，还吩咐下人们瞧见她就绕道走。老奴以为您是日夜盼着她能早点知难而退，滚出咱们林府呢。去年除夕，苏姑娘在大学里等您吃团圆饭，您在画舫上玩得痛快，还特意带画回来，说看见那副破落像就倒胃口。若不是少爷你亲口吩咐过，苏姑娘未过门就不算林家人，账上的1分1毫都不许让她沾，老奴也不敢这么做呀。我什么时候我说那事？老奴以为苏姑娘走了，少爷您能落个清净，谁知您竟生了这么大的气。原来在他们眼里，我就是这么一个薄情寡义的畜生。我真的只是想跟他开个玩笑啊。他住东乙房，我住西耳房，中间隔着个小小的庭院，依旧井水不犯河水。沈先生，沈师兄，水打好了，早饭在灶上热着，我去书院了。我们如今名分已定，应该算是夫妻了吧？可沈师兄怎么比深闺里的姑娘家还拘谨？难不成凡事还要我这做娘子的主动？那也不是不行。是重逢，一如初见。转眼间中有你的思念，温暖在我掌心蔓延。不要谎言，谁忘了是沈师兄，你怎么又跑这一趟？先生，这位姐姐是谁啊？长得跟画里的仙女似的。仙女姐姐，先生一看到你，脸好红啊！给先生送饭的，莫非是师娘？哦，师娘，果然是师娘，只有师娘才心疼先生。莫要胡说，给，这是刚买的牛美糖，拿去分了。谢谢师娘，师娘给的糖比蜜还甜。那是，师娘人美，糖也甜，先生好福气。胡闹，成何体统？若是再多言，明日便每人去抄一遍《礼记》，不抄完不许回家。先生，我们错了，我们这就走。清风明月在似曾相识的粉饰间。苏雨堂，你竟敢离开林府！谁准你离开林府嫁人的？林公子这般气势汹汹的闯过来，是来上学堂的吗？若是想读书，怕是有些不巧。公子这岁数，超龄了。沈旭，你平日里满口知乎者也，大道理一筐接着一筐，背地里却在这干些鸡鸣狗盗的勾当。你怎么能娶学生的未婚妻？你这种人还知道什么是礼义廉耻吗？
于堂，跟我回去，趁现在名声还没全臭，跟我回灵府。别在这儿丢人现眼了，难不成你真想跟他这种穷酸过一辈子，落个水性杨花的名声？只要你现在跟我走，以前的事儿，我全当是你在闹脾气。他永远高高在上，高兴时奚落我，不高兴时践踏我，仿佛我就该是一件被他随手丢在西帮房，等他回头领请的旧物件。林公子，我这人向来没出息，逆来顺受了3年，可泥人也有3分火气，难道我就不能有点脾气吗？林月，你记清楚了，从你收买税官、亲口说出晦气的那刻起，我们的婚约早就不作数了。这3年来，我不分昼夜的抄书写诗，只为那份你随手就能帮我交了的丁税。你不娶我，官府给我指婚，那是大周律法，合情合理。既然名分已定，林公子若还认这份师生情分，你要是喜欢，叫我一声师娘，我也是受得起的。原来林少爷是来认亲的啊，那这一声师娘确实该叫。我不承认。苏雨堂，你生是林家的人，死是林家的鬼，我绝不承认这桩婚事。你明明就是我的未婚妻，除了我，谁准你另嫁他人的？苏雨堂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沈旭这种穷酸，他能给你什么？你真的要为了这张破草席，丢了林府的锦衣玉食？3年来，林月就像一座五指山，压得我喘不过气。如今我终于翻过了那座山，他却又要过来扮演那个被背叛的苦主。林公子，你这副受害者的姿态摆给谁看呢？你不娶我，是因为我父亲心丧让你晦气；你拖着我，是因为婉儿姑娘嫁了人让你不痛快。怎么？难道我苏雨堂生来就该为了成全那点自私的占有欲，永远卑微的等在原地，由着你轻贱吗？那是本少爷在逗你玩儿。你身为林家未婚妻，就该有那个度量。度量？我的度量已经在每年翻倍的丁税里磨没了。我不能让沈师兄经营了这么多年的名声，毁在这个纨绔子弟的胡搅蛮缠里。这里人来人往，众目睽睽，实在不是说话的地方。沈师兄，我跟他说2句话。林公子，你还记得这个地方吗？一个破烂池子有什么好记得的？苏雨堂，本少爷现在没工夫跟你在这赏什么残荷，你到底在闹什么脾气？官配那种东西，去衙门塞点钱就能撤掉。我不是早就答应过你了吗？明年，等到了明年，我林月一定风风光光娶你进门。你何必急在这一时，非要跟那个穷酸过这种苦日子？哦，那就是不记得了。我说，林少爷记性真是贵人多忘事。一股子荷花土腥味儿，送这种东西过来，真是上不得台面。也对，我耗尽心思做的1日3餐，对他来说不过是随手可弃的垃圾。这种微不足道的小事，这种卑微到骨子里的心意，又怎么配让他记在心上？只要你点个头，我这就回府准备聘礼。林月，你口中的明年，对我来说早就烂在这片莲塘里了。你看，连荷花都知道这水干了，心死了，就该枯了，你却还觉得我会为了一个死掉的承诺，等在原地发霉。林公子，你还记不记得3年前我刚进府的时候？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儿，提他做什么？那时我不死心，总想着你只是被京城的繁华迷了眼，你不肯吃我做的面，我就变着法子去学做果子，做各式点心。我知道你娇贵，怕我那一身寒酸气熏着你，所以我从不亲手递到你跟前，总是偷偷塞给你的随从，求着他趁热拿给你。你什么时候送过那些？本少爷怎么不记得吃过？
你当然没吃过，因为你一转头就全倒进这池子里。我在这岸边守了半年，亲眼看着你倒了半年。可笑的是，你每次见了我，还要装模作样的说一句挺好吃的。那是罢了，以前总觉得这些事儿耿耿于怀，不哭一场不算完。可现在想想，不过是养肥了一群鱼鹰，费了些柴火。不提了，提起来我自个儿都觉得可笑。玉堂，这次是真的，我发誓再也不骗你了。你跟我回去，我们立刻就成亲。往后那老鼠子丁水，我再也不让你交1文钱。你跟沈旭，你们还没正式拜堂，对不对？只要没拜堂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你看，你临走前说想要的荷包，我特意买了最好的，你收下，收下咱们就回家，好不好？不要了。为什么？你以前明明……因为你每年都这么说，同样的谎话听了3年，耳朵也会起茧子的。林公子，你读过书，该听说过先例不可开的道理吧？凡事可一可二，不可三。我苏雨堂在这京城等了你3年，我的耐心只有那么一点点，早在你一次又一次的明年里耗得干干净净。以前我的命系在你的明年里，日日为那几两丁税熬瞎了眼。现在有人愿意娶我，我不用再等那个永远等不到的明年，更不用再交那魔人的丁税。林公子，你还不明白吗？雨堂，你收下他，我这次真的不骗你了。你收下他，我就当你答应回心转意了，好不好？搁那儿吧，本少爷现在没胃口。放下吧，放下，我就嫁你了。你在耍我？看吧，真心和假话其实是那么容易被看出来的。就像你以前无数次说过的明年，那些深情款款的保证，其实通通都是假话。你以为你买个荷包，道个歉，就能抹平我那3年的绝望？林月，你太自负了。滚开！都给我滚开！我要去衙门，我要找主簿那个老东西。指婚？他们凭什么把本少爷的女人指给沈旭？少爷，使不得！衙门今日放假，您这样冲过去是冲撞官府啊！那是沈旭抢了我的妻，沈旭他怎么敢？成何体统！堂堂林府少爷，在街上为了个破罗户发疯，老脸都丢尽了。管家，把他带回去，锁进房里，没我的允许，不准放他出来丢人。是，老夫人。其实我刚到林家时，他们碍于情面，默认了婚事，默认但不支持，所以他们让我住在西厢，不闻不问。老夫人，苏姑娘走了，院子里那几个碎嘴子都在说，这是林府的大喜事。那是自然，那种身份的人占着未婚妻的位置，真是让咱们林家蒙羞。如今她另嫁，咱们府上才算是真正的干净了。去，把西厢房那些脏东西全都扔了，一件不准留。我只是逗你玩的，玉堂，你回来啊！儿啊，别闹了，不就是个破落户吗？当初不是你自己说的吗？拖到他知难而退，咱们就清静了。
如今他走了，那是雨过天晴。娘知道你心里一直念着婉儿姑娘，你放心，她那头亲事还没正式下聘，娘这就托媒人去提亲。娶了婉儿，你才是我林家最长脸的继承人。少爷，您就别难过了，您定是突然少了个人在跟前伺候，心里不习惯。可不是嘛，要我说，苏姑娘走了才好。少爷，您想啊，她那身份，破落户的女儿，本来也配不上咱们林府，没得拉低了您的身价。就是，如今她自个儿知难而退，去跟了那个穷秀才，咱们府里也算清静了。少爷您应该高兴才是啊。只可回忆莫回首与说不习惯，只是不习惯吗？苏雨堂，你这种满身晦气的人，就该烂在西厢。少爷，算了吧，苏姑娘真的太苦了。您总觉得她在使性子，可您知不知道，为了凑那逐年翻倍的丁税，苏姑娘她早就当掉了所有带来的嫁妆。第1年，她当了玉镯；第2年，她当了那件绣了3年的嫁衣；到今年，她连最后一双绣鞋都送进去了。她在府里的吃穿用度，你没给过1分，那些都是她没日没夜写诗卖画挣来的。殊死那帮畜生看她没依靠，故意把价压到最低，1张画才换3文钱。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姑娘经常写诗作文到深夜，为了省那点油钱，她连蜡烛都不舍得点1根，就着月光写。她的眼神去年就已经有些不好了。少爷，苏姑娘已经把所有的真心和家底都赔光了。少爷现在，她已经没有东西可以等少爷了。苏雨堂，苏雨堂！苏姑娘，你这青丘湖如今可是京城一绝，连那几个眼高鱼头的大家小姐都派人来催更呢。掌柜的过誉了。这是走错门了吗？石榴花。若非万种飞燕透过眼，怎会迷恋无暇的回来了。沈先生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见你平日里总爱簪石榴花，昨日在城中瞧见这鞋，便觉得跟你挺配。师妹，之前是公府指婚，委屈了你。今日咱们补个正式的婚礼，可好？不是说好了叫先生吗？既入了我沈家的门，再叫先生便生分了，往后只许叫师兄。印下你岁月的足迹，菊似非转不开。这一声好应下，我这颗漂泊了3年的心，竟真的有了坐落。沈师兄，怎么出这么多汗？怎么越擦越觉得这帕子像炭火一样？衣服，后院洗好的衣服还未晾。还真是个迂腐的可爱的老实人。苏妹子，你这一身衬得跟天上的仙鸠子下凡似的，那林少爷当是有眼无珠。10月初5移婚嫁，林月，你曾许我3年虚妄，如今沈师兄还我一生安稳。沈先生，苏妹子，自家酿的陈年甜酒，给你们添点喜气。老头子，我今日这厨艺，定要让全村都闻到香味儿。
都有，莫要急。祝先生和师娘早生贵子，百年好合。这帮孩子真是说得我脸臊得慌。师妹，这只手沈某伸出来了，便再也不会松开。沈先生还不快拜天地！对，咱们这小院子今日也要出个如意郎君了。林玉，我等了3年的花轿，终究是在这清贫的小院里等到了真正的主人。狐仙见书生行转，本该以身相许，可这言辞该如何写才显得既报了恩又不落俗套？狐狸报恩的故事正畅销，书房那头催得紧，说若后日交不出稿，便要断了下个月的红利。可怜的新郎官被我晾在一旁，但沈师兄向来是个老实君子，恪守礼教，想必新婚夜迟个1天半载，他也不会有甚意见。糖糖，夜深了，师兄先歇着，我这篇华山正写到紧要处，若是断了灵感，明日怕是续不上了。今夜便是挑灯熬银，也得写完这一章。书生醒来，见到貌美如花的狐仙对镜梳妆，到底是何心情？说我是那书生，想不出了，想不出便明日再写吧。新婚之夜，让娘子如此枯坐苦熬，传出去，倒显得是我这做夫君的不正直了。我突然脑子有些卡壳了。晨起路重，别又看那些志怪故事看出了神。师兄，你说人们为何总爱看这些精怪报恩的故事？因为人间嗔怒怨憎，纵观四方，难得这一抔真心。这已经是天下最好的人间，至于管他是人是妖，是穷是富，只要心在一处，便是春不后花自开。